你去拿瓶水。老板。换一句。没有撤退可言。哎，妹，你在干啥呢？哎，这几天我腰疼啊，我想贴个膏药试一下。哎，啊？寒江孤影，江湖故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天儿这么热，我吹会儿。你动不动先来后到？什么先来后到？我先吹。我先吹。你等会儿。有人。那真凉快啊。这不我裤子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去郊游，今天带我们去哪玩啊？然后呢？哎，你干啥？我你，哎呦，还好还好。滚！那黄瓜哪去了？我服了。我再也没有对你生气。哎呦我的妈！看什么看？铁头功！比刘欢下风雨。给北京准备了个香包草莓，我们整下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
钱，奶茶。姐，我帮你。呀！Ha ha ha!